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跟我一起走入跟冠军学象棋。我是郭丽萍，中国象棋的棋手。那我相信呢，经常收看我们中央电视台象棋节目的朋友们呢，对我并不陌生。那今天呢，我跟各位棋友一起分享的不再是名局了。我希望呢，通过我的讲解呢，会有更多对象棋不太了解，甚至只是了解一点点的朋友呢，一起跟着我走入象棋的殿堂，了解象棋更多的乐趣。今天呢，我们进入象棋这个讲座的第一讲，就是了解象棋。今天呢，主要是先跟大家介绍一下，象棋是到底是怎么样的一种游戏，它有哪些棋子，它的棋盘是怎么样的，并且象棋是怎么样进行比赛，它的简单的规则是哪些。那我们看到的呢，这个就是中国象棋棋盘的这个标准图形了。那所有的棋子呢，摆放也都是在它的原始位置。说起象棋啊，它还有一个比较古老的传说，相传啊，在古时候四川的这个八贡，那个时候呢，有一个人，他有了一大片的橘园，在橘子还没有成熟的时候呢，他就发现园子里有两个橘子长得非常非常的大，他就很好奇，为什么这个橘子会长得这么大？他就有一天啊，把这个橘子给摘下来了，用刀剥开一看呢，原来里面有四个老头坐在橘子里面下象棋。那一个老头一看就是仙风道骨哈，白发飘飘，然后呢这个老人家就说，哎呀，我们本来是下得很高兴的，那谁知道这个蠢人呢，这么早就把这个橘子摘下来了，让我们找一个清静的下棋的地方都不成。然后这个长者啊，就拿着手里边的一根草棍摆弄了一番之后呢，这个草棍就变成了一条长龙，载着四个老人啊飘然而去。那从此呢，象棋也就有了另外一个名字，叫做局中戏。那这个也是由来已久的这么一个传说。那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象棋的棋子啊，是一共有32枚棋子。那这个棋子呢，分作红黑两种颜色，它的每一种棋子呢，也是一个对称的形状。分别是这个，我们看到的是将，它对应的呢，就是红方的帅，然后是士，对应的也是红方的士。那么接下来就是黑方的象，我们看到这个象和士的这个走法，这个字是不同的。然后呢，这个车马炮，它们是一样的，这个我们称作这个车马炮为象棋的大子。再不同的棋子呢，就是兵卒，那兵卒的数量呢，也是整个棋盘上这个同样的子力数量最多的这么一种棋子，分别有5个兵和5个卒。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一起再了解一下象棋的棋盘。说过了棋子呢，就来看一下我们的棋盘。现在我们把所有的棋子都拿下去了，您在这个展现在您面前呢，就是象棋棋盘的这个图形了。那象棋的棋盘呢，它有这个10条横线和9条纵线组成。那组成了这个10条横线和9条纵线呢，它分别也组成了不同的交叉点。那您看到棋盘上呢，还有这样的斜线。那这个斜线也只是在这个局部的位置上。象棋啊，流传到今天呢，没有确切的考证，但是估计已经有几千年的历史了，可能这个保守的估计也大概有2000多年的历史了。它非常形似古代的这个两军交战哈，我们刚才已经看到象棋的棋子有古代的车啊、马呀、还有炮，那包括兵和卒，这都是战斗当中必不可少的。我们在这个棋盘的格子当中啊，会发现有一条没有交叉点的这样一条写着和界两个字的这么两条线。那和界是什么呢？有这样一个传说，传说啊，在古代的时候，这个汉高祖刘邦和西楚霸王项羽，那他们有一场恶战。那这场恶战呢，相持了很久，也不分上下。那这场战争是在哪儿打的呢？就是在古运河这个鸿沟的两侧。那也有人就把这个鸿沟呢，最后就作为他们划分天下的依据，说一个人在鸿沟的北边呢，一个人在鸿沟的南边，这样占据着当时中国古代的大地。那后来象棋的棋盘呢，也就出现了这么一条河界，也有人把它称作是楚河汉界，也它的意思也就是说划分天下一分为二的意思。我们看到这个河界两旁的这个图形呢，也是对称的，和我们的棋子一样。那象棋还有一个显著的特点，就是它所有的棋子都是在明处。那我们大家也可以看到它的子力是均等的，就是说我们的领兵打仗也好，虚虚实实，真真假假，但是我们还是公开交兵，这个体现我们大家
就是双方不同将领的这个智力水平。那说过了我们的象棋的棋盘，我们还会发现啊，象棋的棋盘上会有一些这样小小的有花的位置哈，会发现有这样的一些位置。刚才我们看到象棋的兵和卒是摆在这一条线上的，我们也称作这条线叫卒林，也可以叫兵线。那这边呢是摆卒的位置，这边是摆兵的位置。那因为我们现在讲棋呢是把这个棋盘立起来了，当然您坐下来下棋的时候呢，这个棋盘正和反是没有这么明显的。那还有这两个炮花的位置是什么呢？我们刚才也看到了，是放这个炮的位置，分别放黑炮和红炮，这样每方有两门大炮。说过了这个兵线和这个放炮的这个炮台线呢，我们还可以看到刚才我们介绍过的这个有一个斜线的位置，这个在象棋的棋盘上也是一个比较特殊的这个地方。这个位置是什么呢？我们称它为九宫。为什么叫它九宫呢？前面我也跟大家讲过了，说象棋的直线呀、横线包括它的斜线组成了不同的交叉的点，那这个点呢，这个有九个点，刚好组成了九个点，所以我们也称它做九宫。那九宫呢，九在中国古代是一个最大的数字，那这个九宫呢就是皇帝居住的这个地方，也是我们的棋盘当中的皇帝，就是将和帅居住的地方。那将和帅呢，在这个棋盘里面是不可以走出九宫的。那我们还会在棋盘的上方呀，发现一些阿拉伯的数字，123456789，还有下面的这个中文的数字。这些数字是什么呢？这些数字啊，在棋盘上是作为便于我们大家记录的一种符号的。我们大家呢知道，象棋的棋谱啊，流传到今应该也有几百年的历史了。我们翻看这个明清时候的古谱的时候呢，它会有一些这个招法的记录。那些这些招法是怎么记录下来的呢？就是通过这样的数字来标记，以便告诉我们大家它这步棋走的是什么，而且是从哪里走到哪里。那我们在学习的过程当中呢，我也会把这种记录的方法告诉大家。那这样呢，您也可以有兴趣的话哈，就可以在下棋的时候一边记录一边下棋。这样呢，可能过了几天几个月甚至几年之后，您还可以看到您当时的这个下棋的过程。那说过了我们这个棋盘哈，我们大家会发现这个象棋里面最重要的子就是我们下面要讲的将和帅。我们现在是把黑棋摆在上边，红棋摆在下边的。将和帅真的是不一般，他是我们象棋里面的灵魂人物，因为他们呢是代表了各自的这个棋手。那如果将帅被人擒住了，就说也说擒贼先擒王哈，如果他们被人家捉住了不能动的话，那这盘棋你也就输了。所以将帅的安全至关重要。那将帅的安全呢，是由其他的子力来保护的，那就看你这个棋手是不是善于作战，是不是能保护自己好自己这个将帅的安全哈。保护他的棋子有很多，比如说士和象，这个也是我们刚才说过的，这个棋子都是一个对称的图形。将呢生活在九宫里边，士也是一样，当然我们现在只摆了一侧的棋子。那我们原始的位置呢，象棋是对称的，是以这个将和帅为中轴线，它左右两侧的棋子都是一样的。我们先一边的摆放，这样先以便大家更直观的来了解它。我们说到了将是生活在九宫里边的，那士呢，士是他的贴身卫士，也有人说呢他是士女。看我们这个士呢，就是带一个单立人的这个单人旁哈，也有人说他是根据古代的这个皇帝啊都有一些贴身的侍女，说是他进宫的一些人物。那这个士呢也是负责保护将帅的安全。那当然呢，他的作用呢也是因为贴身卫士嘛，他的作用也是非常大的，并且呢他也是受到了相当的局限，也是不能走出这个九宫。那说到了将和帅啊，他们都是九宫里活动的这个棋子，但是他们两个的走子方法各有不同。将和帅的走子方法是一样的，我们先以将为例来看一下。将的走子方法呢是只能走直线或者是横线，当然他不可以跳着走啊，也不可以拐弯，一步棋的时候啊只能走一个格。
我们称之为一步，就是从这里走到这里也可以，或者是向左，或者是向右，这样都可以。我们刚才提到了这个象棋的记谱的方法，就是记录的方法呢，我们称作这步棋是将五平四，你看到这个五和四，平着走，横着走，我们称之为平，竖着走，称之为进，向回走，我们又称之为退。那现在呢，这个将从这里走到这里，就是将五平四。那也有的棋友说了，那如果说走到这边呢，很简单，这个时候呢，我们就称作是将五平六，也是一个很简单的记录方法，非常容易学。刚才我们也讲到说这个还有前进和后退这两种说法哈。如果进一步就是将五进一，因为它只走了一个格子，再进一步就是将五再进一，如果退回来向回走就是将五退一，这是一个很简单也很容易记的办法。说到了将，然后我们再说这个士。士的走法有一些不同，因为我们刚才看到啊，九宫里面不光有横线和竖线，还有斜线。那这个斜线呢，就是给士准备的，这个是斜线，是士的专利。那只有它可以沿着这个斜线来走动。比如说走到这里，或者说这里，它跟将一样，每一步棋也只能走动一步，就是说走动一个格子，它不可以越过任何一个交叉点到另外一个位置，这都是不可以的，所以它每次只能选择一个交叉点。那士呢，跟将不同的是呢，它只能走斜线而不能走直线和横线，这个竖线和横线啊是给将准备的，而这个斜线是给士准备的。我们看到这是士的这个行走的路线，包括这里，如果是在这个位置上，我们就称它是六路士，因为啊，大家知道象棋的棋盘是对称的，因为它还有一个四路士。那士六进五，士五进四，再看回来呢，就是士四退五，士五进六，士六退五，士五退四，那是这样的一个记录方法，也比较的容易掌握。那红方呢，和黑方也是一样的，红方的士也是只有这几个点可以走。我们所有的棋子啊，红方和黑方的这个走子方法都是一致的。那在这儿呢，就不跟大家做过多的介绍了，因为您可能看上面的棋盘会更方便一点，那我们就以黑方为例。那说过了红方的这个士，黑方的士之后呢，我们再来说说象，这也是一个对称的棋子。那象呢，也是这个跟士一样哈，它也是这个将和帅的卫士。那它呢，活动范围相对于士来说要更大一些，因为大家也可以很直接的看到，它不在九宫里边，它在外边。但是它又跟其他的大子不同，它也是作为防护的这么一个职能哈，在象棋当中，所以它也不能过河。我们说河界。那要进攻敌人的时候，大家都应该知道，你只有你的战士冲到了敌人的这个阵营里边，才有可能擒贼擒王。那如果这个子都不能过河的话呢，那可能是对这个获胜帮助并不是很大，就说直接的帮助并不是很大，但是它也有相当多的间接的帮助，这个我们在以后的学习当中呢都可以了解到。象呢，它的行棋路线也很奇怪，象走田字。如果啊，您可能这个对象棋并不是很了解，但我相信呢，因为象棋在中国是非常非常的普及，就像您听朋友讲啊，或者说家里人啊，或者是这个偶尔听到，也会知道象棋有一个很简单的规则，就是马走田，象马走日，象走田。那说到这个象走田啊，其实就是说的是象走田字。你看啊，这个棋盘上因为它是有横竖的交叉点，所以它的田字并不难找，但是呢可以象可以走到的这个田字的点并不是十分的多，因为你看它是一个可以穿越斜线而走到另一个点的唯一的一个棋子，其他的子都不能。你看我们看士也是走斜线的，但是它只能走到第一个交叉点，而象可以，它可以穿越这个交叉点走到另外一个点，这是一个田字的对角，可以从这边走到这一边。
那象的这种走法呢，我们就称作是象七进九。象九进七，只要是你坐在棋盘的另一侧，往前走的时候，你的棋子都称作是进，往回走的时候都称作是退。那在这里呢，退回来就叫象七退五。你看，这是七路线，这是五路线，这个也比较容易学。但是啊，象还有一个其他的特点，我们先不说，我们先来看一看棋盘上象可以飞到的点一共有几个。那刚才我们看这个象转了一圈哈，可以飞一个点、两个点、三个点、四个点，这个是象的这个可以选择的局部的点。那这边呢，象也是可以飞到的，五、六、七，就是说象的棋盘上有七个点可以选择。那如果我们这个地方把象的这个象摆在上面，两个象呢，如果飞起来，它们就可以成为一个互相保护的状态。好，我们把它先拿下去。正因为啊，这个象和士都是可以互相保护的，所以它在这个防守的过程当中呢，就有一些功用，也有一些职能。就是说，如果你吃掉一个象，它另外一个象可以保护，它可以把你的子吃回来，这样它有一个联系，而不像帅和将，它比较孤立。那说过了，这个士和象哈都是将帅的贴身卫士。我们再来看看象棋的大子。象棋的大子呢，有车马炮。这个词儿是不是听起来挺耳熟的？车马炮称作象棋的大子，也是称作象棋的强子。这三种这个子力啊，是在象棋当中可以瞬间助攻或者说进攻的这么一些子力。比如说我们待会儿了解的车，它也是很快可以进入到对方的阵地。那马呢，也可以通过运动快速，而且是快速的运动，这个调整到对方的这个阵营里边，达到一个进攻的状态。炮也是一样的。马和象呢，为什么我们在这儿先讲到了马哈？这个它和象有一些共同的地方。刚才我们提到了马走日，象走田，马呢也是走这个斜线，那它是走的日字形的斜线。我们看到这是一个日，它可以从这边跳到这边，也可以从这里跳到这里，这都是一个日字，走日字的斜线。也可以说走两竖一拐弯。我们也有的小朋友呢，就是在学棋的时候不容易记住马到底怎么走，那就向前走两格，再向左或者向右转弯都可以。那有的时候呢，这马也可以横着走，比如说横着走两格再转弯也是可以的，比如说马跳到这里或者跳到这里，这也是都可以的。这是在象棋当中啊，走斜线可以穿越交叉点的这样两个棋子。那马和象啊，还有一个特点就是他们会被别腿儿。我们当时就是说很多朋友在了解象棋的时候都知道一个术语叫别马腿儿。这马腿儿是怎么被别住的呢？我们可能看过一些历史的电视片哈，就看到这个打仗的时候啊，会给敌人设一些绊马索，那在地上拉一些绳索，当你的马跑得很快的时候呢，把这绳子蹬起来，这马可能就摔倒了。那象棋里边啊，也有这样的一些作用。比如说我们来看看什么样的地方可以别住这个马腿儿。我们随便找一个棋子，现在这个马腿就被别住了，就是说他想跳的任何一个地方都不可以。为什么呢？如果说这个马呀，向他想要去的方向，您一定要注意听好了，他想要去的方向有一个棋子站在他的旁边的时候，这个时候他的马腿就被别住了。你看，比如说他想跳到右边，就说我们现在看到哈，这个棋盘的右边，他想跳到右边这个点和这个点，那如果这个炮站在他的旁边的时候，这个马腿就被别住了。但是呢，如果说这个马现在想跳到前边或者后边，他这时候是可以的，完全可以的。因为我们刚才也讲到了，只有这个别住他的棋子站在他要去的方向的，就是说贴住他要去的方向，这个时候马腿就被别住了。比如说现在炮在这里，
这个马是不可以跳到马七进六或者是马七进八的位置上了，这个您要可能反复的再练习一下，当然这个也并不难学，学过了这个当您熟练的掌握了这马怎么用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个棋子真的很好用，而且它也很有特点。那现在我们刚才说到了，如果别住了这儿，那马还有几个位置可以去呢？它还有这里可以去一二，还有这边，还有回来都可以。这两个走斜线的子儿，马和象，它们有一个共同的地方，就是它们都有可能被憋住。刚才我们也说到了，这个象是也是非斜线的，但是呢，它也有可能被憋住走不了。在什么情况下呢？就是它的象眼被憋住的时候。那象眼是什么呢？我们刚才说了，象可以穿越一个斜线的交叉点，到达另一个点，就是到达田字的一个对角线。那它的象眼啊，就是在这个对角线的中心的这个点，这里。那当这个炮现在在这儿的时候，也就是说在象眼的时候，这个象七进九就不行了，就不能这么走了，因为这个象是不可以跳过一个子儿飞到另外一侧的。但是这个象七进五还是可以的，因为这个炮没有别在这边。那现在我们把炮放在这里，你会发现，哎，这个象现在就飞不过去了，而只能飞到象七进九的位置上了。那下棋的过程当中呢，也有一些手段可以利用，比如说我们刚才讲到了这个马，那红方呢，假如说这个马，我们刚才讲到了马走日哈，为了不让黑方的象回来怎么办，他可以采用憋住象眼的办法，就是说红方跳到这个位置上，这个象就回不去了。那象棋呢，非常像古代的这个作战哈，它非常的公平，不光所有的棋子的运动是公平的，因为你一目了然嘛，在棋盘上你都可以看到。而且呀，它的这个整个的思想也是非常的这个平等，它走棋的时候也是遵循着这样的一个规则，比如说红方走第一步，那么黑方就走第二步，无论你是飞象啊还是跳马，你每次只能走一步，那这个过程呢就是一直这样交替，直至到这盘棋结束。这个结束呢有可能是红方的帅被对方捉住了，也有可能是黑方的将被对方捉住了。当然如果两个人都没有捉住，就是说谁也不能把对方的这个主帅给擒住的话呢，有可能达成另外一种这个状况，就是和棋，我们经常说的握手言和哈。这个两军打仗嘛，相持不下的时候也可以最后以和平告终。那象和马的走法就是这样的，我们下棋的时候呢也是一步一步的走，不能一下子走两步。有的人说，那我一下子走两步行不行啊，我觉得我走两步就可以吃它的子儿了，这样也不行。这个象棋的规则就是这样的，每次只能走一步棋。说过了这个士象马和帅，那我们再来看它的最强的子，刚才也跟大家说了，车马炮是象棋当中的强子。为什么我们习惯说车马炮，一个可能是这样读起来比较顺哈，另外一种可能呢也是因为车的威力是最大的，车也是整个棋子当中这个最有价值的。红方的车和黑方的车，他们的站位也是一样的，你看我们所有的棋子都是对称的。车的走法呢又不太一样了，它跟象有一点相似，因为它也是横着走和竖着走。比如说我们现在把车放在这里，它也可以横着走和竖着走，但是跟我们前面介绍的这四种棋子都不同的是呢，它的活动范围非常的大，它是一个可以直接进攻的棋子，也是在这个攻城的时候威力最大的一个棋子。车呢，如果它的这个路线很畅通的时候啊，你看它一般在竖线上，它就在横线上它就有九个点可以选择，那在竖线上呢它也有十个点可以选择。你看这边这个我们刚才介绍了，这横线这个有
九个点，竖线现在是有十个点，都是他可以走的。他的车的一步棋啊，可以从一点走向横或者竖的任意一点。比如说我们刚才知道将他是一步一步的走，对吧，他这个是走的范围非常的小，那车不一样，他可以从这儿直接走到这儿，或者说从这儿呢直接走到这儿，或者他也可以走一步，这只要他喜欢他走到哪里都可以。回撤和前进也是一样的，四通八达，这个车非常的厉害。我们可以在这个车啊，就这个棋子上画一个实线，就是画一个十字线，那这个十字线的上任意一点都是车可以走到的这个位置，车非常的厉害。那看过了车呢，我们再来看炮。刚才我们说车马炮，那这个炮就是三强之一了，是一个非常强大的子。它的走子啊，跟车是一样的，也是横竖都可以走，无论走多远都可以。但是它有不同呢，是因为如果它前面有子挡住它，比如说这个炮在这里挡住它，它就不可以跳过这个炮再走过去。而这个车呢是不同的，象棋的车呢，如果你前面有子挡住它的时候啊，它可以吃掉它。那当然一会儿呢，我们再跟大家介绍一下什么叫吃子。吃子呢，就是当你棋子可以走到的路线上，可以走到的这个点上有对方的棋子的时候，你就可以把它吃掉。那这个吃的过程也很简单，比如说这里有一个炮，那现在谁可以走到这儿呢？很简单，将和士可以走到这个位置上。那就是说如果黑方愿意，他可以用将来吃这个炮，也可以用士来吃这个炮，都可以。当你吃子的时候啊，你就要把你的棋子，把对方的棋子先拿掉，然后把你的棋子放在这个位置上，这样的走法呢就叫吃子。那我们也会在下一集的讲解当中呢着重介绍吃子。说到了这个炮呢，我们可以看到炮啊现在想走是过不来了，那怎么办呢？它就只能横着走或者是后退着走。前面也讲了，说这个棋子啊如果挡在你能走到的这个位置上，有对方的子的话，你就可以吃掉它。那现在这个炮如果在这儿，马就可以吃掉它。那炮如果在这儿呢，象就可以吃掉它，如果是只要是能走到的位置哈。那炮如果在这儿呢，车就可以吃掉它。但是我们说到了这个炮，炮就不一样了，它是怎么吃对方的棋子的呢？炮吃炮这样肯定不行，因为也有的朋友说，哎，你不是说这个炮在前进或者后退或者横着走的时候有对方的棋子就可以吃掉它吗？炮是唯一不同的，炮在象棋当中它的吃法特别特别，它是隔着吃的。不知道你是不是下过跳棋，或者说看见别人下过跳棋，那下跳棋的时候啊，好像只能隔着一个棋子再往前走。那炮的吃子也是这样的，它在吃对方棋子的时候啊，中间也必须有一个东西，有一个棋子，但这个棋子千万不能多，有两个也不行，只能有一个。那我们管这个棋子有的时候也叫炮架，就是说我们看到古代的炮发射的时候，它有一个支架，我们也把这个它前面的棋子叫做炮架。有炮架的时候呢，它才有可能这个射程比较的远。那现在的这个炮就可以通过红方这个炮架打出来，打掉红方的马，这就是对炮架的利用。那一样的道理，红方的炮呢现在可以吃什么呢？仔细看一下也很简单，他也可以利用黑方的炮作为炮架子打掉黑方的马，吃子就是这么简单。那我们再举一个例子，假如说这里有一个红兵，我们现在有几种办法可以吃到它呢？这个很直观，红兵啊是在象走田可以飞到的位置，首先象可以吃到它。另外呢就是炮，
炮也可以利用自己的马做炮架子，把这个红兵吃到。我们通过这个例子呢，也可以看到这个炮架子啊，是自己的棋子也可以，是对方的棋子也可以，但是必须是只能隔一个棋子。现在又有棋友问了，假如说我在这里放一个卒子，那黑方的炮还能不能吃到红方的马了呢？这样就不可以了，因为它不能隔两个棋子吃对方的子，任何时候都只能隔一个棋子。所以说，那如果拿掉这个炮，它也是可以打掉这个马的。而且还有一个特点哈，就说到这个隔棋子的时候吃子，黑方的子呢只能吃红方的子，红方的子呢也只能吃黑方的子，任何时候都不可以自己吃自己的棋子，这个也是象棋的一条规则，非常简单，只能吃对方的子。当我们在下棋的过程当中啊，会发现炮是一个运动速度非常快而且有威慑能力的这么一个大子，尤其在开局的时候它的作用非常的明显。那我们到时候在讲到象棋的这些简单的开局的时候呢，你就会发现炮的作用实在是太大了。那学了这个炮啊之后呢，我们再来学一下兵卒。他们两个的子力价值也是一样的，当然他们的走法也是一样的。兵和卒好像是象棋棋子里面这个职位最低的哈，听起来微乎其微的这么一个棋子，并且呢它也是数量最多的一个棋子，因为有五个卒和五个兵。你看我们其他的大子两个士啊，两个象，两个马，两个车，两个炮，都是两个，或者说一个将一个帅，那只有兵卒是五个，是不是它是最没有价值最不值钱的呢？其实也不是，当然这个要通过您水平的提高才会对这个兵卒的作用有更深刻的了解。兵卒的走法呢也非常的简单，它呢也是一步一步的走，它的运行速度非常慢，有点像蜗牛，但是你也别小看这个蜗牛哈，这蜗牛一旦过了河以后呢，它就可以和自己的大子配合组织有效的进攻了。它是一步一步向前走的，我们刚才说到了，诶，这样呢走一步的时候它就走到了自己的河堰上，我们管这个河界两旁的线呢叫做河堰。当走第二步的时候它就过了河了，当然过河的时候它也不会掉进去哈。我们这是个棋子啊，虽然河界中间没有格子，但是你千万不能把棋子掉到河里边去，一定要跨过河，那你就当它是有格子好了，你就这样一步一步的走过去就好了。过河了，过河棋子就不一样了，当它在原始的位置的时候呢，它只能向前走，但是过了河呀，它的威力就变大了，大到什么程度呢？它就可以左右走了。对，但是也都是只能走一步，不可以多走。我们管这步棋呢叫卒七进一，你看到啊，是在七路上的一个卒，前进了一步，叫卒七进一。卒呢是不可以后退的，永远都不可以，这个您也一定要记住，这个小卒子呢只能勇往直前，即使他冲到了最底线，比如说他这样一步一步一步走过来，走到了最底线，他说哎呀，我好像这个可以走的地方已经很少了哈，我可不可以退回去重新走呢？这样也是不可以的。所以小卒子，这个卒子只能向前走，卒七进一，再卒七进一的时候他就可以卒七平六，还有卒七平八，包括再卒七进一。这个卒啊一旦过了河，他就有三个点可以选择了，那在过河以前呢，他只有一个点可以选择，这就是他过河以后不同的变化，也是他走法不同的一些变化。我们现在清点一下棋盘上的子吧，我们看到棋盘上有多少种子力呢？一种两种三四五六七，我们棋盘上啊七种不同的子，我们有的时候也称它们是七种武器，那七种武器各有不同，它们在下棋的过程当中呢所发挥的作用也不同。比如说这个卒子，我们刚才也谈到了，它可以向前走的时候，如果这里有一个炮怎么办，它就可以把这个炮吃掉，很简单，谁挡住它的路它都可以吃掉它。
这个是竹子的吃子的方法。它过了河以后呢，如果它左边有一个子，它也可以吃掉。那如果它的右边有一个棋子的话，当然它也可以吃掉它。这就是它的威力大增的地方。这个七种武器啊，走法是不一样的，但是它们的作用是一样的。它们最大的这个目的啊，就是为了保护自己将和帅的安全。这个将和帅是整个棋盘当中的灵魂，如果他们被对方捉住，被对方吃掉的话，那这盘棋你就输了，那这个游戏呢也就结束了。但是如果他们保护的安全非常的妥当的话呢，你的棋子比如说把对方的棋子这个将把对方的这个将或者是帅吃掉的话呢，这样你就赢了，获得了这个游戏的胜利。那七种武器呢，每一种都不一样，它的写法也不一样，它的走法也不一样，同样呢它的价值也不一样。那我们在学习象棋的时候呢，为了就是作为这个初级的爱好者容易学习和比较呢，我们给他们设定了一个分值。那这个分值呢，可能不是十分的非常非常的准确，但是呢作为您对象棋的了解，包括对象棋棋子交换时候的这个价值比较也是有帮助的。象棋的棋子当中呢，至高无上的就是将帅了，他们是没有分值的，任何的棋子都没有他们的这个价值大，所以他们是最重要的棋子。其他的棋子呢，分值最高的就是车。象棋的棋子呢，车价值最高，我们给它定分为9分。其次呢，是炮。炮呢，我们一般把它定分为4分半。然后呢，就是马。马的分值呢，大概是4分。那就是说一个马呢加上一个炮等于8分半，那这8分半呢跟一个车大体上相当，虽然可能稍微弱一点哈，因为这个棋呢它是变化的，当你真正就是说下棋的时候，就会了解到它所有的价值啊都是不是恒定的，它是随着棋局的发展而发生变化的。那我们就是作为平常的这种分析来说，它们大体的价值是相当的，说一个马和一个炮的价值加在一块大致上等于一个车。那再看马和炮，我们刚才也说了，它是四分半，它是四分，所以如果他们两个进行交换的话呢，也大体上是差不多的，也可以称作是一个换子。这是这三种大子的价值。那再看将和帅的位势，他们都是什么样的价值呢？将的价值呢，大概是这个士的价值呢，大概是2分，它和象一样，象的这个分值呢也是2分。因为他们都不能过河嘛，起保护将的作用，所以他们的分值相对来说比较低一点，因为他们不可以这个进攻。那卒子的价值呢，在整个棋盘当中是最低的，它在原始的位置上呢是只有1分，这个卒的价值只有1分。中卒的价值要略微高一点。但是这个卒子呢，因为我们刚才已经介绍了，它过了河以后啊，它的走法就不一样了。那它的走法不同以后呢，它的威力也就变大了。所以我们把过了河的这个卒子啊，它的分值就增加了，变成了2分。但是它在过河以前，它的分值只有1分。那这个就是象棋的七种子力的走法，我们称之为七种武器的走法。那接下来呢，我们也就了解一下怎么样来开始下象棋。那下面呢，我们又回到了我们的棋盘，这样呢我们学过了各个大子的走法之后啊，我们就可以名正言顺堂堂正正的这个下一盘棋了。您可以找一个跟您一起学棋的朋友来切磋一下棋艺。当然呢，您可能并不了解这个象棋啊具体它在整个对局过程当中是什么样的，不过没有关系，因为您只要会走子，您就可以下棋，看看谁能先把对方的这个将或者是帅捉住，这样您就获胜了。当然大家都互相捉不住对方的将帅的时候呢，我们前面已经说过了，这个时候呢棋局就是和棋了。好，那下面呢我们就一起来看看这个很多很多棋手啊，他们是怎么下象棋的，他们的第一步都走些什么。象棋呢，我们说它
有很多的大子车马套，那红方也是，每一方呢它有六个大子，象棋比较注重的是活通自己的大子。为什么叫活通大子呢？因为我们在学习象棋棋子的走法的时候知道了，只有大子在对方的阵营的时候才能进攻，才有机会捉住对方的将或者是帅。所以我们在走第一步的时候，或者说在布局的时候，要尽可能先活通自己的大子，大子非常的重要。看看高手们都是怎么活通大子的，他们很多人喜欢走中炮，我们如果记录的话呢，会习惯上称这座称这招棋啊，就叫炮二平五。你看这个炮从自己的二路放到了五路，炮二平五。炮二平五的作用啊很简单，活通大子啊，并不是说你大子啊一定要进到对方的这个阵地才叫活通大子。那我们所谓的活通大子呢，就是第一，你要先走动你的大子；第二，你要把你的大子走动到有利的位置，有利于进攻或者是有利于调整阵型这样的一些位置上。炮二平五呢，就是一个既活通了大子，又有利于进攻的这么一个地方。对了，我好像在前面已经跟大家交代过了，这个象棋的棋子呢是红方走一步黑方走一步，那现在的象棋规则规定呢一般是红方先走，所以红方在走第一步棋的时候啊，炮二平五它的作用很简单，我们学过了象棋的走法，它是要干什么呢？它是要通过自己的这个兵的炮架子来打对方的卒，是不是很直观的一步棋？当然呢，我们说这个将啊是这个将和帅是各自棋子当中的灵魂人物，那他的卒呢，这个中卒或者是中兵呢，也是守卫他们的第一道防线。那如果第一道防线没有了，所以他就很容易直接就受到攻击。现在假如说没有这个中卒的话，我们看炮走到中间，是不是就可以直接吃对方的这个将了？这个非常简单，那我们也叫这个吃对方的将和帅的这种招法叫做将军。所以如果他没有这个中卒的话，当然我们的棋子上是有这个棋的，诶，炮二平五，这样就可以是将军。如果这个时候黑方走了其他的子，这个黑方呢，这个朋友呢可能也是刚学象棋，他没有注意到这个你是不是在吃我的将和帅，他走了一步别的棋，那你就可以啊把它吃掉。现在的象棋规则规定呢，如果你在将军的时候对方不应将，就是说他没有看到，或者说他不知道你吃他的将和帅，那这时候你就直接就获胜了，这个也是一个简单的象棋的规则。那就是同样的道理，在对方将军的时候，无论是什么样的条件你都要应将。现在应将的办法当然有很多了，他可以放一个炮，这样红方炮隔两个子能不能吃到黑将呢？就不能吃到了，这样也是一个应将的办法。或者说呢，可以飞一个象，诶，也是变成了隔了两个子，当然也可以称一个士，这样红炮都没有办法吃到黑将，这样也就是可以应将了。所以说红方的炮二平五呢，第一招棋直接攻击黑方的中路，这个也是当前为止在有统计以来的这个象棋比赛当中，或者说有棋谱流传的这个对局当中呢，棋手们选择最多的招法，就非常的直接哈，直接就攻击对方的中路。那通过我们前面学习呢，就是说对棋子的走法的了解，你会怎么办呢？肯定不会让人家把自己这个第一道屏障给吃掉啊，这个白白吃掉太可惜了，一定要爱惜自己的将士，因为他们的生命都非常非常的可贵。那这个时候呢，很多人会采用两种办法来对待红方的这招直攻中路的下法，比如说跳马，马八进七。我们看到啊，红方和黑方的计子方就是计数方式是不同的。红方呢是从自己的右侧开始查，一二三四五，你看下面这个
中文的数字也标识了，都是从自己的右侧开始记谱。那黑方呢，也是从自己的右侧开始记谱。黑方的一路呢是在这边，那这边是九路，所以他这招棋叫马八进七，这样跳起来。马八进七的作用啊，也非常的明显。你现在不是说要吃我的卒吗？那我用这个马先把卒保护住。如果你吃了吃子，会怎么样呢？刚好这也是一个马走日的点，黑方呢也可以把这个炮吃掉。现在好像这个棋局已经进行了两个回合了哈。我们怎么算这个回合呢？就是说红方走一步棋，黑方走一步棋的时候，我们管它叫一个回合。就像比武打擂一样哈，你打了我一下，我再打你一下，这个叫一个回合。那现在就是一个回合，第一回合红方走炮，黑方跳马，第二回合黑方把这个卒吃掉，那黑方把这个炮吃回来。走了两个回合以后啊，我们发现了一个问题，红方呢少了一个炮，黑方少了一个卒，那我们也把这种子力上的变化呢称作子力的交换。那这个交换呀，其实黑方非常的占便宜。为什么这么说呢？也有的小棋手在学棋的时候说，诶，老师，这个棋不是黑方也拿下了一个棋子，红方也拿下了一个棋子，大家都是一样的吗？但是我不知道你还是不是记得我刚才跟你介绍过象棋的分值的这种计算。我们说过车马炮是象棋的大子，它的分值比较高，也是说呢它的价值比较大。我应该跟大家交代过，这个炮呢大概是有四分半这样一个分值，而这个卒呢在没有过河之前只有一分，那就算中卒的这个分值要高一点，那它也只有两分。就是说我们用一个四分半去和一个两分进行交换的时候呢，那明显是红方吃亏了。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棋盘上，现在黑方还是有六个大子，那红方呢现在只有五个大子了。所以这种吃亏的事儿我们尽量要少做，因为象棋啊每一个兵卒都非常的有作用，他们都会成为你最后这个棋局胜或者是负的一个决定性的因素。那你千万不要很随便的就把自己的大子送给对方吃。所以这也就是说为什么你来吃卒他没有放弃，他走一个比如其他的子让你白吃掉这个中卒的道理。黑方保护住这个卒的目的也是为了爱护自己的将士。当然呢，黑方这个时候也可以跳这边的马来保护，这个都是可以的。那你这时候也可以想想看哈，黑方还有没有其他的办法可以保护住自己的这个卒。那我们学过了有很多种的走法，比如说现在黑方还可以进一步炮来保护住，或者说进这边的炮来保护住中卒。但这种办法是不可取的。为什么说不可取呢？那我们现在简单的说啊，就是说它保护住之后呢，看起来现在红方是不能吃了，因为你一吃掉这个卒之后，黑方也可以吃这个炮。但是如果这个问题再说的深一点呢，就是一旦这个炮保护住自己的中卒之后呢，你的三路卒不能动了，你的中卒也不能动了，你的这个炮也不能动了，它等于自己把自己给捆绑在一起了。那这样自己捆绑自己的办法呢，我们一般是不推荐使用的。当然你也可以了解一下作为对棋子的这么一种认识哈，这样也是可以的。除了这个跳马保护住中卒比较正常以外呢，黑方还有其他的办法。那这个古代打仗也是这样的，包括现代的军事也是这样的。你可以在对方攻击你的时候你保护住自己。那另外一种办法呢，就是以攻对攻，如果你来攻击我，我也可以再攻击你，这样的一种尝试也可能是最好的防御。以攻对攻的办法呢，你吃我的炮，你吃我的中卒，我也把中炮放在中间，对你的中路保持牵制。当然这个并不是说你吃了他的中卒他就要吃你的中卒哈。我记得我小的时候学棋啊，就提过这样一个问题，说老师为什么这个时候红方这个卒不能白吃呢？
当然可以了，因为黑方这个宗族现在没有根，没有其他子保护住。老师当时告诉我说，这个时候黑方可以补士啊，可以把自己的中路加固啊。那我又提了一个问题，我说老师，这个时候为什么黑方也不能吃他的卒呢？吃红方的兵呢？哎，这看起来挺简单的，这就是一个等价的交换，好像并没有什么问题哈。你吃了我一个，我也吃了你一个，这个棋子是相当的。当然这个问题啊，我们说了，就是说可以随着大家的水平的慢慢的提高，慢慢讲给大家听。这个道理啊其实很简单，当你水平有了一定的高度的时候，理解起来并不难。不过在这儿呢，你可以只记住一个简单的棋理，就是说炮在布局的时候不要轻发。炮不轻发呢，就是我们想象一下哈，古代的大炮如果远远的攻城，站在这个远处发射炮弹，可能会威力比较大。那如果离得很近的话，这个炮可能发出去就没有什么作用了，所以这炮呢遥控着对方的这个中路，可能威力会更大一些。所以你只要记住这个道理就好了，就不用先去问他为什么不要打卒，或者说黑方为什么不打红方的卒。在布局的时候，我们不要这个炮轻易发出去。这个炮八平五对炮二平五来说呢，是一个以攻对攻的下法。当然呢，也有的棋手愿意选择炮二平五，这个也是一路以攻对攻的办法。这两个炮呢是反着方向来的，我们管它们叫猎炮。也有人说它叫猎手炮，其实是一样的，就是反着方向的。那这个呢是同样一个方向的，我们就管它叫顺炮。这个是象棋最简单的一些布局。刚才我们也说到了跳马。跳马呢，比如说红方再跳一个马，黑方也跳一个马。黑方的两个正马呢，中间没有任何的棋子，你看到哈，中间没有任何的大子，没有炮啊，这样的情况我们叫它双正马。两个正马这个时候叫平风马，我们也可以说它是中炮对平风马。你看这个马呢和这个卒还有这个炮比较起来，是不是像一个这个以前我们放在古代的时候放在家里放在客厅里边的一种那个大大的屏风，上面有彩绘很漂亮的那种哈，这个也很像。所以呢这个双正马在中间没有大子的情况下，我们叫它屏风马。那我们刚才也看到了另外一种下法，如果说你中炮黑方跳马红方跳马，黑方平炮，把炮平到视角。当然你先都不用问他为什么，就说为什么要走到这里啊，为什么要这样下呀，你只知道有这样的一些下法就好了。那现在呢，红方出车，黑方再跳一个马，这样的黑方的形状呢叫反攻马。我们把这种布局的样子呢就叫做中炮对反攻马。反呢是返回的反，就是应该是反正的反哈，反方和正方。那攻呢就是九宫的攻，我们叫这种马呢叫反攻马，也是很有特点的一个名字。除了棋手们喜欢下中炮布局之外啊，还有几种布局是下的比较多的，比如说挺兵。我们叫这招棋叫仙人指路，好像一个仙人哈，拿着自己的拂尘这样甩了一下，投石问路的意思。那棋友可能会问了，你不是刚才讲过吗，我们在下棋的时候要先出动自己的大子，那为什么第一步棋要挺兵呢？挺兵的作用呢也是为了出动大子，打基础做准备。因为象棋有六个大子，每一方都有六个，你不可能一步棋把所有的大子都走出去。比如说你第一步走了炮，第二步棋也是要走马，你不可能一步棋全部走出去。那挺兵的作用呢，也就是为了他以后跳马的时候，这个马呀更灵活更畅通。那这样马你看就有两个点可以选择，比如说马七进六和马七进八，这样可以选择。但是如果这个兵没有挺起来呢，这个马作用就很直，就是很单一，它现在跳起来作用可能就只有保护自己的中兵这么一种功用哈，比较直观的看。所以这个挺兵呢也是为了棋局以后的发展做准备。
这个也是一个比较灵活的下法。那当然停起了兵之后呢，红方可以选择跳马，他的马路会相对比较畅通，那他也可以再平炮，这个都互相不影响，他可以看一看黑方的应法来选择自己的阵型变化。我们大家看，如果红方的兵停起来了，黑方再跳马，诶，这个马是不是就比较笨拙，因为他就跳不出来了，对不对？如果是同样的马，他跳到这里，红方也跳到这里，这两个马比较的话，应该是红方的马更灵活，因为它比较有出路，那黑方的马呢就是没有办法跳出来。除了这个跳马挺兵之外呢，还有一路也是非常主流的变化，就是说红方第一步棋也可以选择飞象。飞象是什么意思呢？刚才我不是说了吗，要出动自己的大子，为什么他走了一个这个飞象呀？这个象不是帅的卫士吗？要为什么要走他？他看起来跟出动大子没有什么直接的关系，但他也是被很多棋手愿意采用的一种布局方法。飞象的意思呢，就是说刚才我们已经讲了哈，如果你出动大子，你也不可能一下子全部都走出去。飞象呢，它有一个协调阵型的作用，并且呢，它也可以先巩固自己的阵地。那自己的阵营稳正了，可能进攻别人会更放心一点，也可能自己的子力冲出去就没有什么后顾之忧了。那飞象的作用也是这样的，先稳固自己的阵型，然后呢，在这个徐图进取。那面对这个飞象呢，黑方可能会跳马平炮，或者说也飞一个象，或者说也挺一个卒，这个黑方的应法会比较多，也比较随意。说了这么多了，其实你啊现在就可以拿着棋盘去跟自己的朋友下棋了。当然这个下棋的过程呢可能会比较有趣儿，也可能会比较乏味儿，因为你觉得哎呦怎么这么多子儿啊，什么时候能下完呢？确实对于初学象棋的这个小朋友也好啊，我们的棋友也好，下完一盘棋也是一个就说比较不容易做到的事情，因为你们现在还不太知道怎么能捉住对方的将和帅。不过这样也没关系，我们可以在这下一讲的这个课程当中呢更多的了解如何的擒王。那说了这么多我们的象棋的这些规则，包括我们的棋子棋盘之后呢，我在这儿简单的给大家摆一盘棋。这盘棋非常的短，那但是呢它非常非常的著名，这是中国古谱，就是从几百年以前流传下来的古谱当中的棋局，我们叫它弃马十三招。我们在这儿看一下，它只有13个回合，但是红方就已经捉住了黑方的这个将。大家可能会对这个棋局有很多的疑问，但是没关系，这个棋局很简单，我们就看一下它的过程，知道一下双方的走子方法就可以了。这样的，这样红方就把自己的马弃掉，黑方吃掉，红方打马，黑方一退，红方打将，方补士，叫杀出来，杀一将，叫将，黑方硬将，那红方再将军，黑方不能进帅进将，因为炮可以吃掉它，电炮。红方吃掉，黑方进来，红方再将，那这样刚好是第13个回合，红方就获得了胜利。
那可能呢你看的有点眼花缭乱，没关系，你可以慢慢看，因为这个棋啊是非常有名的一个古谱。我想呢，我们通过这个象棋的学习呢，你可能会识破这些古谱当中很多欺骗性的这样的一些手段，会随着这个对棋局的了解呢，对象棋产生更加浓厚的兴趣。那我在这儿呢，也祝愿各位呢，对象棋会逐渐的更加的了解，更加的喜爱。那好，观众朋友，那我们接下来呢就会带给您一些关于象棋如何杀王的这样的一些战术技巧。那学习了这些战术技巧呢，不光是对您学习如何这个熟练走各种各样的大子有帮助，也会对您了解一些棋规，包括如何擒贼擒王这样的一些方法手段有更多的了解，会对您提高棋艺有非常非常大的帮助。那好，我们今天的这一讲呢就先讲到这里，接下来呢我会带给您象棋的这个杀王技巧。